他被哦 no。各位好，我是秋秋啊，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今天咱们要看的是《咒术回战》的第4集。前3集呢，这个世界观基本上都被搭建起来了，然后主要人物也都一一出场，一一介绍过了。那接下来肯定就是成团出道了，他们该出任务了。而且上一集的最后，其实已经把下面一个任务的引子交代出来了，所以咱们也废话不多说了，直接开始这一集。What the fuck? 我们的窗口，什么是窗口？问得好。还有这种人？这5个倒霉蛋儿。特级。哎，这么不礼貌吗？2级用散弹枪勉强能打赢，那也就是说2级的这个诅咒战斗力约等于5。战斗力只有5，简直是个勒索。那你们仨过来干什么来了？是哈。1年级招了3个人，人手要足才怪呢。不战斗是不可能的。越这么说就一定越要战斗。一个非常可怜的母亲。你儿子阿正会没事的，男主已经在这儿了。咒胎代天，奇怪的名字。他也会咒术？应该可以把这个什么违障理解成为像结界一样的东西吧？哦，来了。又把狗狗召唤出来了。行くぞ，行くぞ，行くぞ。哦，好像那个无限城啊。生得领域。这个所谓的我跟你说，这只狗比他俩都聪明，你信不信？哦，触动到他了。腹黑有故事，他们越往里走肯定就越危险啊。这个时候最明智的做法难道不应该是赶紧先跑出去等待支援吗？我的天啊，这个已经被碎尸了。这是那个妈妈的儿子。他长得比我都老。腹黑为什么能说这种话呀？这绝对，你跟我说这是少管所，他长得比我爸都老，不是比我都老。很尖锐的问题啊，但是现在不是吵架的时候。啊！他被哦 no！ 啊！出来了！这还能给他拔刀的机会？哦！这个时候难道不应该是喊疼吗？
这一上来就是困难模式、地狱模式。为什么单独要把野蔷薇分割出去？这是谁？这是伏黑吗？不是，他怎么突然出现在这个地方了？哦，刚才那一段是插叙吗？回忆吗？虎杖想开挂，然后挂说我不给你开。怎么办？怎么办？这个挂还是个老色批，我跟你说。其实刚才这个怪物想干掉他俩，早就能干掉了。这腹黑已经傻了，腹黑已经成捏呆了，已经。哇，这个怪物好像那个鬼灭里的那个玉壶啊，上弦5还是上弦4来着？哦，白狗送了以后，把黑狗招出来了，又要送黑狗，是不是？那个白狗不可原谅啊，我觉得。全部都处于绝境当中了。他想的是拖延，这好像根本就不是一个级别的。我的天啊，这都这样了，要开挂就趁现在吧。哦！天哪，虎杖后悔了，虎杖后悔了，他感受到了死亡的威胁，他害怕了。这是真正的考验，这是真正的考验。啊，是啊，就是你现在别说帮助别人了，你自救都困难。什么？这不会是阿尔敏的情节吧？哦，我吓我一跳，我以为这个青蛙，我以为这个青蛙是坏人。不怪你虎杖，不怪你，我特别能理解你现在的心情。你很弱，你确实很弱，就像我一样，我现在也很弱。但是不要后悔，开干，你没有第二条选择，就是干。咒术师不存在无悔的死。全部都转化成自己的力量，变成咒术，上跟他干。信号，这是信号，他们安全了。换人了，换账号了，换上了开挂的账号。完全把你利用了。哦，跟他在这称兄道弟了是吧？天哪，我突然觉得这个灭团好可爱呀！别作死，别作死，你不作死就不会死。哦，这个挂这么好用的吗？还要抵抗？真的，有的时候脑子是个好东西啊。这个咒灵是挺厉害的，但是就是无脑，看不清形势，不知道好歹。
伊地さんはいてもあんまり意味ないので被嫌弃了。1級以上の術師をよこしてもらうようお願いします。他们这个咒术师之间没有一个通信装置吗？这是现代社会呀，你哪怕有一个手机也好啊。共に特級という等級に分類されるそうだ。我操，还在这说逼话？お前がだぞ。什么一个级别的？你跟我说这叫一个级别的？这就好像是那学霸跟我说不错啊，咱俩都考了100分。那我考100分是因为我努力，我有100分的水平。学霸考100分是因为卷面只有100分。お前もこの小僧も呪いの何たるかをまるで分かっていないな。麻烦你给讲解一下。教えてやる。本物の呪術というもの。好的，好的，好的，好的。哦，領域展開。领域展开，要接印了。这是什么所谓的大招吗？福満水。伏魔神龛，召唤出一个什么东西来？一个神龛来。3枚に下ろしたつもりだったんだが。哦弱い。哦これはもらっていくぞ。哦，怪不得他这么厉害，是因为他有一根面瘫的手指。这就是他们收集到的第7根了。どうした小僧？为什么不换过来？这一口好牙呀！坏了，坏了，坏了，坏了！是不是换不回来了？是不是虎杖对他的控制力已经没有这么强了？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はい。自治さんって電話でお辞儀するよね。这好典型的日本人啊，超级有礼貌。埋没網をして首痛めたこと何回もあるもん。もちろん毛穴も痛めた。这能一样吗？仕事は電話の時よくイラ。节奏是真的快呀，这才是第4集对吧？然后情况就已经糟糕成这样了，突然让我有一种梦回当初看巨人第1季时的那个感觉。巨人第1季第4集，我记得就是那个超大巨肉重新出来了，然后第5集的时候，艾伦就被吃掉了。我操！其实最开始这个故事推进的时候，和我预想的情况差不太多，就是主角3个人他们开始组队，然后去接任务打怪。但即使说我是有心理准备的，他们接下来的任务要打的这个怪一定是非常非常困难的，绝对不是像上一集一样那种小试牛刀的那种情况啊。但是整个的这个强度，包括推进的速度，也还是让我有一点出乎意料的感觉，让我还是觉得有点夸张了。没想到他们一上来遭遇的就是一个地狱级别难度的这个任务，而且五条悟老师根本也不在这儿，他远在天边嘛，所以真的他们3个人是没有后援、没有后路的。关键时刻说难听一点啊，真的只能靠这个主角光环开挂才能解决这样的问题。但是这个虎杖开挂之后，又遇到了一个更危险的情况，就是他开挂实际上是有极大的风险的。他相当于是把 BOSS 放出来了，把诅咒的大佬放出来了。虽然解决了眼前的危机，但是他创造出来了一个更大的危机。你说这样的情况糟糕不糟糕？是不是超级有悬念？虽然说这一集很爆炸，然后看的过程当中就是从头爽到尾，但是其中还是有一个情节让我是非常有感触的，就是虎杖在绝境之时，他濒临死亡的那个时候，他开始怕死，然后他开始后悔，他开始不甘心。但是与此同时呢，他的心底最深处又想到了他爷爷临死之前跟他说的那句话，就是要帮助别人。这个时候的虎杖，他的心里一定是矛盾的，这个矛盾一定聚集着悔恨和自责。这个逻辑其实是非常直白的，就是即使你再有一颗乐于助人的心，但是如果你自己本身真的就很弱小，你自己都搞不定自己的话，你自己都没有办法把自己的事情捋顺的话，你怎么去帮助别人呢？你有什么样的能力和实力去帮助别人呢？帮助别人是需要你有实力和能力的。我想到了之前看到过的关于人脉的一种解释，就是什么才能算作是你的人脉？可能大部分的人都觉得能够帮助到你的就是你的人脉和资源，但其实真正的人脉是你能帮助到谁，
你能帮助到的那个人才有可能成为你的人脉。这种解释听起来好像非常的功利主义啊，就是一定要我帮助你，然后你才能帮助我吗？但是现实世界就是这样的功利和直接。你如果没有能力去帮助别人的话，你凭什么希望别人来帮助你呢？你又不是去乞讨。而且就算在这样的情况下别人帮助了你，也一定无法形成一个好的良性循环。这个世界上的很多事情其实都是这样简单的，你帮了我一下，然后我也回馈你一下，然后我再去帮你一下，路子可能就这样打开了，困难可能就这样被解决了。所以说我对此的一个感悟就是，如果你真的想要去帮助别人，想要去尽自己的一份力的话，你首先要提升自己，你首先要加强自己，让你自己先变成那一个实力强大的、有能力有实力去拉扯别人的人。如果我是在2个月之前，在没有发生那个变故的时候看到这个情节，我其实是不会有这样的感悟的。我在之前做了3年的 reaction 视频，更多的一个思维和想法就是我自己喜欢把它当成是一个自己的副业来发展。但是经过了这2个月的断更，当我现在想要重启这个频道的时候，我现在的想法其实和之前就完全不一样了。我现在想的是，我做了这个视频，然后让大家看到我的视频能够提供什么样的价值。甚至我在想，虽然说这是一个娱乐化的视频，就是大家来看我的视频就是为了来找乐子来的，就是为了放松和调节一下来看的，但是有没有可能我做出来的视频还真的能够帮助到别人呢？前2天我发了《咒术回战》第1集，收到了这样一条评论。这个发评论的朋友叫，我不太知道你的 ID 怎么读啊，我就是把你的这个拼写念出来了，是 TSUNGTAILEE7487。这个朋友他的评论跟我讲，最近也接二连三的遇到了重大的人生变故，好多次都觉得我真的走不下去了，没想到你会突然更新频道，在这么巧的时间点。说实话，在看到这条评论的瞬间，我有一种就是自己心中的一个心结被解开了的感觉，一切都是值得的。哎，不好意思啊，又跟大家在这儿逼逼叨叨的说了这么多跑题的内容，跟这个剧情没有任何关系，但是确实是我自己的有感而发吧，确实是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些话。行吧，那关于这一集呢，我想说的基本上就是这些了。最后还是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点赞、关注和评论，咱们下个视频再见吧。